Hello， 大家好，我是补丁，套路。过年计划去海南，今天把车开出来保养一下，我们拍一下比亚迪的车保养大概多少钱，是什么价位？保养的人工费150块钱，机油然后是一大两小，大的是4升装，小的是1升装，总共合计6升机油，560。机油滤清器，过滤机油渣子滤清器20块多，然后清洁剂，涡轮增压的清洁剂68没变价格，然后一个换机油，发动机清洁内部刚刚我们说的一个裂干去除钢套的，刹车是分毛带花小清洗上油，适合1000年皮带的一个养护，就对了。一下好多钱呢？一啥子发表一下是1500以上。它就完全就这样自检就完了。有更新，有一个更新了已经。系统自动升级。哦，这速度挺快的啊。哇，这是啥子啊？设备清洗。哦，清洗发动机。但清洗发动机是不是油耗可以降点吧？我配一下哈。2.0T， 比亚迪的2.0T 发动机清洗，就把倒进去，然后把发动机它就自己运行就行了。那就清洗了。稍微去肯定它还是插个管子循环的。管子循环那个叫设备，还没插。这什么东西？装置保护噻。电瓶装置要保护嘛，它不是有些流传有点渗透出来了，感觉像是油漆了，感觉像油漆一样，感觉像油漆，我们也不晓得啥子。正在清洗发动机，它倒了一瓶液体进去，然后用这个机器做外循环清洗发动机，沉积吧，已经黑了，有的黑的脏的全部弄出来了，胶条往放。这个自己可以买来喷是吧？我自己大概买到了。群底风光，哇！风火轮，前面的刹车盘，感觉还是比较厚的。你那个有残留嘛？那是那个年代没得设备。现在呢？现在就流水那种。现在都有设备了。条件好的啦，就我们那个时候开车，你问他嘛，嘎，那个时候是嘛，嘎。驾驶室好多都是无料。领导，因为我们换的啊。我没听说过。脆了都。今天不能。它两个能不能搭配？不能，搭不起。有金属，有些铁粉，铁，是铜的啊，这个是。这个里头带铜。它是合金啊。这压着的。如果是这个里面带铁粉那种，就便宜。便宜过后呢，踩起它就叫。对，有。之前那个地好像就是那个。踩起就叫。还有叽的叫嘛，就是有水的时候感觉是有水的时候它就叫。要叫。没得水的时候有的时长了，没得平衡度不一样，它叫。没有地好那个新车买的就叫。叫啊！但是感觉是有水的时候在叫。一个是有水，二个主要是这个铜好贵嘛，铜10多块钱，就是我们是卖废铁都卖10多块钱一斤，铁才好多块钱一斤，铁会弄出来就便宜噻。质量啥子的我也找不到。我现在跟你说啊，这个原厂的和副厂的，我们第一个看这个字哈，它是副厂的清洗程度哈，如果是副厂的这个字，它不会打得这么清晰，不会那么标准。还有一个，它有的这个含东西，这个是带铜粉的。反正你就说按那个，它都不得香嘛，它不得啾香嘛。不得。你有可能出去买一壶7-8十块钱，有可能买得到。但是安全效果又不一样。东北，这个是挂的啥子？
耐高温的。哦。因为我们有很多轮胎，平时不是车个翻不脱嘛？啊。把这个弄了过后就不用，它永远不粘紧。哦。你维修的时候比较方便嘛，是吧？一个维修比较方便，二一个它隔热嘛。隔热嘛。Not attempt to adjust your dial. I'm transmitting live with the hardcore style. Fresh new kicks in the all-star glow. I'm up in the mix, this Paul Large Pro. Straight out the gate with the fabulous track. And my devastating rhymes get the platinum plaque. For the underground world, every street and borough. Even out of state, large here to reach new levels. 总结一下，总的来说有几点。第一点是，比亚迪的保养确实不便宜了，和合资车还是有一拼。第二点的话，就是他们的保养的过程确实做的还是比较好，所以心理上要好受一些。第三的话是新车确实是非常不错的，特别是喜欢玩拖挂的车友，比亚迪这样的强混模式确实是比较合适的。第四的话，卖二手车确实损失太多了。当年4年前，那个车还是第二批比亚迪的 A17 顶配旗舰车型，加上所有的东西配下来好像是17万左右。现在卖二手的话就5万块钱，损失挺大。第五，也就是最重要的一点是，过年期间我打算自驾游去海南。海南有什么好玩的？还有就是你们关心什么样的话题，或者是关于海南的问题，都可以到评论区留言哦，尽量满足大家更新相关的视频。